哦，好，也可以啊。我有看过了，对，有看过哈、哦。那我是想说，以前澳洲有跟澳洲跟纽西兰，他们曾经用一些行销的手法，嗯，很成功的去去推销他们的国家，比如说澳洲，他就定一个说到全球去征才、嗯，然后让人家去大堡礁当那个公园管理员，嗯、对啊，年薪是好像是300多万台币，对，还有一个梗了。对啊，就有这个梗。那像那个纽西兰就是 promote 他的那个 Kiwi 嘛。对啊。那我就想说，我们有什么方式？现在像网络我们有这个来去总统府住一个晚上，那个是之前一个梗。对啊，那这样子有没有像那个澳洲那样子造成这个？蛮多 YouTuber 有来啊，然后也真的其实变成 YouTuber 创作的一个梗。哦，对，像那个台湾 Can't Help 也是嘛，他们就是去纽约时报登广告，那他们累积很多影像素材，然后让各地的 YouTuber 变成是说，哎，台湾防疫为什么那么成功？因为什么？因为什么？那个因为就是那个 YouTuber 自己本来关心的事情，所以这也可以在那个台湾 Can't Help Us 上有看到。所以最近是有一些比较成功的例子，当然珍珠奶茶一直都很成功，所以就不能算是最近的。对。所以呢，我就是想说，其实我们看阿里巴巴这些，Amazon 他们原来都是在线上，后来他们也是会加一些线下的，对啊，他就是 online offline 要同时。不过现在因为疫情，很多线下又收掉了。对，没错。但是我相信，我们应该趁这个时候先，因为台湾没有，台湾目前在国外的话哈，没有线上线下都不强，尤其是线下。是吗？我们珍珠奶茶是不是很多？哦，可是它只有一个珍珠奶茶一个梗而已啦。对，那我那一个计划是说，OK， 线上线下一起合作。了解。然后呢，就是线上的话，就是用我们有一些像 PC Home 啊这些，原来都是电商，那我们辅导它成为双语，然后让它能够成为在其他国家一些。PC Home 有双语啊。它有国外版，对，它有国外版，但是还是需要去promote。了解。像现在台湾乐天啊、虾皮都是国外来的，那我们也应该像他们这样子，就是说辅导这些比较主要的这个那个网购公司，然后帮他们解决物流的问题，然后把台湾的产品卖出去。所以除了这样之外，我们希望说，我们驻外单位现在都是在各个大楼里面，束之高阁高楼。所以呢，实际上对我们台湾这个国家的曝光度就没有什么帮助。像我去纽约住处，他们也有一个展演空间了，也常常办活动。对，那可能就是变成少数。那所以这个计划就是说，希望是在主要的城市、主要的那个旅游景点，因为旅游景点不只是他当地国的人会去，其他国家的人也会去，所以我们如果抓住这个，当然要等疫情之后了，抓住这个重点，然后呢，在这些景点去设东西，设这个曝光点，就像那个那个 Apple Center 这样子，有一个很透明的，然后让人家一目了然，然后再。里面是台湾的各个元素，这样不只是产品，还有这是那个文化方面的。所以我们希望说能够有这一套到世界各地去遍地开花，让成增加我们的曝光度。对啊，我觉得这很好。你认为呢？对，我想民间有一个叫数位外交协会嘛，他们也是专门做这种 O2O 的嘛，之前有去科索夫啊办过这样子的展览，那后来他们有在越南弄一个叫台湾咖啡馆，大概都是类似的意思，就是也是去跟当地的 YouTuber 啊这些行销社群去合作，那去把台湾元素等于带到他们的这个街头巷尾了。那但是大家在线上看了这些 YouTuber 的短片之后，它是有个实体的地方可以来，那可以去聚会，那我觉得这是蛮好的。那其实台湾数位外交协会一直有在做这些事情，所以也许有空也可以联络一下他们。那可是我们就是通常就像这个台湾，像你讲的这个，我们一般人就不晓得。那所以说有什么方式可以让这个国内的民众也被
也就是也知道这个，然后呢大家就一起来帮忙、甚至一起来参与、所以我是觉得这一个部分、有什么方式可以类似这个、口罩的方式，让每个人都、这些资讯让每个人都知道。对，要不然你看我有这个 idea 就不知道那一个管道，是是是，或者是人家已经在做了。对对对、我想我们社创中心就是这样一个地方，对、这时候你来我就会跟你说目前接触到一些东西。我会希望说不只是让我知道、而是让全台湾的人都知道说我们政府有用这种方式吧、让我们把我们自己推出去、因为最常碰到的问题就是说、你说 I'm from Taiwan， 他一定是从台人。不过现在应该没有这个问题了耶，因为我们自从婚姻平权嘛，然后还有就是最近的疫情嘛，那其实台湾这个词的曝光率现在非常的高，大概已经到今年现在大概不太会有人把我们跟泰国搞错了，确实两年前是有的，是、但是这两年来我觉得差蛮多的。 那我觉得里面有一个概念就叫台湾 can help， 对、那就是我们尽可能找出我们能够帮助其他人，因为以前会把台湾搞混有一个很大的原因是因为他们在国际组织的那些报道里面都看不到台湾嘛，对，那台湾等于是好像一直在门外这样。那所以我们那时候在2018年的时候，当时卫福部去把它翻转，不是说台湾 need help， 是台湾 can help， 就是说好像我们有健保制度啊，我们有各种就是最好的这些医疗的医材，你刚刚讲口罩，广义上也是一种医材嘛，对，所以就是说全世界任何人需要，台湾是绝对不会落下任何人，所以不是台湾需要 WHO， 是 WHO 需要台湾，是把它反过来论述，这两年下来这个论述我觉得很有用，所以如果在社群网络上，你只要找台湾 can help。大概就可以找到所有志同道合正在做这个新的这个角度的朋友，对。OK， 那我觉得应该是 Who can help COVID-19？ 对啊，然后后面是台湾。对啊 ，Who can help 台湾？对。Who can help COVID？ 对对对。19， 因为大家对 COVID-19 都很清楚。对啊。但是他不会去 search 台湾 can help。没错，没错。对啊，所以应该是在。Google 的那个搜索引擎上应该要把它倒过来，这个蛮好的，这个蛮好的，这样才会把台湾带出去。这不错，这个我会跟外交部同仁讲，他们最近也在做今年新的这个 branding。对，好，那我就不知道像这种、这种计划应该是交给哪个单位或者什么。或者是有没有机会去把它推广？这个大概就是住处啊，就每一个住处它会有一些新的外交方向嘛。像台湾 can help 就是一个外交方向。有了这个外交方向之后，你说像就是一些文化活动啊，或者是一些体验啊、表演啊等等，他们就会开始往这个方向去集中。那当然，你的计划里面也有提到冒险嘛，冒险也是很重要。就是大家去感觉到台湾 can help 之后，他还是要真的订口罩啊，或者要订做口罩的机器啊。那这部分进出口，对这部分冒险就可以帮忙。所以大概就是人道援助的部分是国合会，然后有生意做的部分是冒险。那这两个以外是各住处。那这个是政府体制里面，政府体制外面像数位外交协会啊等等，这些完全就是自发的。像那个 Who can help 台湾 can help， 那个就是一个叫聂永真的设计师嘛，然后还有一个叫英文的叫阿迪嘛，然后可能一些其他的这个朋友，他们透过群众集资，就大家自己捐钱的方法，也登了这样子一个网站，登了这样一个广告，那个就完全不是政府这边来控制他们，他们是完全自发的活动。大部分这种自发活动，好比像说像在国际像联合国甚至都有席位的，像世台会，那像当然慈济啊，这些其实都是很大，而且他们也在国际上面的联系，因为他们比较不会主张说我是某个国家的代表嘛，所以很多会议其实是他们进得去，那我们反而比较困难。对，是哦，对。那有什么方式可以让我们的国家能够踏出去呀、对啊，所以我觉得就是翻转嘛，就不是说好像我们需要大家的协助让我们去加入国际组织，而是说我们就自己去帮助全世界的人，是国际组织需要我们的范例，需要我们的援助，需要我们在这边开发出一些好的方法，他们来取经嘛，像最近都是常常这种情况。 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外交方向是可以保持。那至于你刚刚讲到，就是说其实这里面有两件其实不太一样的事，一个是让大家听到台湾会有辨识度，
那这个像你刚刚讲到说 ，Who can help COVID? Taiwan can help， 这是一个很好的，那我们可以往这个方向去发展。那但是除了辨识度之外，你这里面还有一个重点是说，在每一个观光区或者是人潮聚集的地方，他想到台湾的时候，他可以找他的亲朋好友，就去一个实体的地方，那那边就可以体验嘛，有点像苹果的体验店那样子的事情。对，那所以这部分我觉得不管是侨委会或者外交部，他们都可以往这个方向去进行调整，这个我会跟我们外交同仁讨论。对，其实他那个点除了说让他们去看实体的产品，我们还希望把台湾的服务给带文化服务带出去，因为现在像你看欧美国家，他们刚开始也都是制造业是主要，可是现在每一个国家几乎都是制造之后就是服务业，对啊，服务业就去它的 GDP 就大过于制造业，对啊，所以台湾现在是应该要推服务业，绝对是在一直在推产，是啊是啊，完全同意啊，对啊，所以那一个这一个 proposal 的重点在于说不要再局限于是产品，对啊，整个 Bringing Taiwan 是整个国家的行销，不是只有行销产品而已。这我同意啊，我同意。OK， 好，那这一个就结束了。那接下来我们就是来说怎么样运用 IG 去改善社会乱象，对不对？好，我都盯错了。没有关系，慢慢。这一份给好，谢谢。有一份这个好，谢谢，谢谢。双面的，嗯，是双面的。对。好。OK，嗯。那第一个是那个收到资讯就可以判断是不是诈骗了。对。对，这个有一个那个趋势科技有一个叫防诈达人，就是做这个。哦，防诈达人。对。给我写一下。嗯。它就类似扫毒软体那样，它是一个 LINE 上面的机器人。可是我们讲的是，OK。所以你把那个 LINE 机器人邀到你的对话群组，或者是你把资讯转发给他，他第一时间就可以判定是不是诈骗。OK， 好，嗯 ，OK， 好。那第二个就是说，对，哎，那这个应该也要推广。对啊，当然啦、啊，所以 我碰到人就推广。你用了好用也可以推广。OK， 那。其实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像？我觉得应该有一个类似有个平台哈、哦，对，把这个正确的知识放在那里、嗯，然后大家要找正确的知识就去那里找，啊，就是大家就比较不会说，哎，那这个是不对不对的啊，那一个是不对不对的。对，这个你可以参考一个叫台湾事实查核中心，就是担任这样子的一个平台。好像我听过。对，那还有一个。名字比较奇怪，叫做这个 Michael Penn， 但那是英文 M Y G O P E N， M Y G O G O P E N， 但它就是 Michael Penn 的英文发音。这两个大概是台湾比较大的。哎、欸，对你刚刚，对不起，我刚刚你刚刚讲说那个民间机构在做那个什么数位、台湾数位外交协会，台湾数位外交协会，对。外交协会对啊，他就是用民间的力量去做外交。哦，那跟国合会有什么不同？国合会它虽然是一个 NGO， 但它大部分的钱还是外交部出的。哎，啊，这个是这个完全全民间的，全民间。嗯，那这样国合会还有角色吗？有啊，国合会它在那个人道援助上面，因为民间的意思其实是就是大家感兴趣的才会去嘛。那但是国合会帮助的一些，好比像说像施瓦蒂尼，那个是我们很重要的一个邦交国，但是因为在台湾殖民地比较有限，所以国合会现在也是透过群众募资去让大家更了解施瓦蒂尼，更关心施瓦蒂尼，所以他可能抛砖引玉了。那如果到大家都很有兴趣了，当然民间的社群是能量是比较强的。嗯 ，OK。那我们第二个就是呈现人民真正的需求，对，不再受这个政客操弄，对，因为你知道我们像柯P哈、嗯，对，在这个广慈那边，原本那广慈那块地原来是养老院，然后当初他是规定说楼高只能盖到三四楼，啊，知道，嗯、因为那一块地是断层，台北断层经过的地方，对，可是那个之前马英九跟啊。
桃龙边都想要去应用那块地盖起来，可是我在想他们大概评估之后还是不敢盖。然后本来捷运是要盖到广慈，但是因为那里有断层不敢盖到那儿，就只盖到象山。可是后来呢，为了这些财团去游说的结果，就造成说好先捷运也要盖到那里了，然后那个柯P就说要在那里盖社会住宅，因为他的政见就是要有社会住宅。可是为了他的政见，他就完全去忽略掉那是一个断层带，然后呢他就是按程序来去开这个公听会。可是他的公听会只是一个形式，因为他已经决定要做的公听会上人民所提的意见他完全都是听，根本没有采纳。他的主张好像是说这个断层已经不活跃了，对不对？就是不会再有活动了。这个很难讲，谁能够包括这个台那个什么地质中心他都没有办法去做保证。就像当初车龙埔，谁知道车龙埔会动？没有人知道。所以呢就是说当这种情形，就是说目前不只是台北市政府，很多地方他政客跟财团如果勾结起来要做什么事的时候，他们只是依法去办一些公听会啊什么什么的，实际上他这个只是他们的程序而已，但是最后他还是做到他要做的。所以你的标的是说，好比像说他们有一些专家嘛说200万年以来已经没有活动了，但你这边不是说他们讲的错，而是说谁能保证接下来不会活动。其实他们是去改了专家说的，因为原来他在盖捷运的时候，他那时候的调查是说这里不能盖捷运，因为有断层。然后后来可以盖捷运，可以盖是说虽然有断层，但不是活动断层。对，他把它改成非活动断层，那变成是他改的。所以我在这一个是我希望说有一个平台可以让人民去把他真正的声音集中起来，然后呢去让同不是让。让就是说让正义的让正义呈现出来，因为现在就是人民怎么提醒他他都不听嘛。对，然后他就说非，而且非活动断层是后来马英九时代才去改掉。我理解，就这个来由我知道你会知道这么多事情。有看过，对，是啊、那所以这种情形下我们其实不只是这一个例子，很多地方包括好像是那个在桃园还是新竹那边也是有有一些会这种情形。对，所以我重点是怎么样让人民的声音人民的这些就是说比较怎么讲安全的想法能够让它呈现出来，然后不要让政客跟财团为了利益呢完全就不管这些。所以你的意思其实不是要他不开发，而是说要未来在考虑去住的人能够都很横平的先知道你这边提供出来的资讯，让他自己考虑要不要去住。这是现在的情形。那我是希望说一开始当初他在办公听会的时候然后他不管公听会的结果，对，根本没有，这是他的过程，实际上他完全是不等于说我们的声音是完全是不当一回事这样。那我是希望说能建立一个平台，说让人民真正的声音能够让比如说内政部听到或者是总统听到在这里盖社会住宅其实是很危险的，因为这些年轻人他不知道这里是断层，对，然后盖好了新房子很开心，进来只要用8000块10000块就可以租，他年轻人就住进来了。可是我们知道的人就很为这些人担心，你盖到20几层楼他如果真的地震的时候他3-5秒钟你是没办法从20几层楼下来的，你不会就是那种危险度是很高的。理解。就是现在政府就是因为没看就是说没有发生那样的事情他就说不会发生这样的杞人忧天什么什么什么。
理论上按照代议民主制，这个是议员或立委的工作嘛？对。那但是你的困难是说，好像议员或立委不太关心这件事。他们有关心，但是柯P照样不就是走程序走完。OK。柯P也不是很管立委的那个议员的意见的，所以那些议员也是台北市议员也是很无力、很无奈。对，因为如果只是要让年轻人住进来以前，他用搜寻引擎，就是输入这个广思啊什么，就会看到这个疑虑，或者是之前议员的质询啊。我刚刚稍微搜寻了一下，他都在第一页，所以其实是很确定。我想声音传出去没有问题了。现在只是说他在市府执行程序上面，议会对他的控制权有多大？那这个是你刚刚提出来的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比较结构性的了。对，那就是看每一个县市首长、他是不是能够去尊重这个民意。对，那现在就是说，我写这个是后面这只是一个例子。对。但是真正的重点在于以后不管是这个例子还是其他例子，都要有一个能够让人民，现在是有一个 watch out， 还有一个是什么？公民记者或之类的 people， 对、那这些，可是这些收发都还不能够去照。我觉得蛮有用，我刚刚打关键词找到都是公民新闻、之类，所以其实他在就是大家你要住一个地方以前，一定会先去搜寻嘛。那所以搜寻出来，真的就都是你刚刚讲的那些，所以我觉得还蛮有用的，不是没有用的。对，那我的意思是说，不只是这个例子，而是说希望以后所有这样的情形都有一个平台，然后就在那里就可以就是说人民的真正的声音能够让这更高层。我不知道像柯P这个案子，是不是内政部可以去否决它？不容易。不容易，对，不容易，因为这个是地方自治权限，对，这是地方自治的权限。对，OK， 那这个好像就还没有解。这没有一个很简单的解法，因为好比像说，如果我们对地震断层带，每个人对它风险评估是不一样嘛。有些人觉得我这个只是接下来几年不遇到就好，有些人会觉得说不是这样子，就是比较大规模的事情等等。那我们这边能做的，当然一方面是提早预警啦。好比像说，我如果可以提早10秒钟、15秒收到地震的警报，说不定电梯它自己就可以，不会卡在楼层中间，它可以自己打开啊、疏散啊什么之类的。有一些还是有一些防震的事情可以做，但是有些人会觉得说，这样就够了。但有些人觉得这样还是不够，我应该一开始就不应该住到这么高的地方，我可能就是要住一楼才对。对，那我觉得就是在大家充分了解到风险的时候，自己能够做出选择，那比较不要说好像说都没有风险，我觉得这个确实是我们可以调整的，就是我们不能说零风险，就好像没有什么零检出这种事情，因为他每个人一定都有风险，只是或大或小的问题。我觉得这是我们沟通上面，也许我也可以跟内政部，因为内政部在我们这边也有同仁了，我们可以讨论一下，说未来在沟通的时候可以怎么样，不要讲的好像说技术上就说零风险，事实上你只能说按照过去到目前的经验，还没有发生过这种问题，也不表示未来不发生嘛。对啊，没错，所以对，那就是这一个。应该是不只是这个例子，内政部的问题，其他的地方包括教育的什么都是，对，都是这样。我觉得我们沟通是要有一个风险沟通的精神，有一个平台，就是让全国的人都知道，就像媒体这样，让全国的人都知道这个议题有哪些声音出现，然后呢，让政府去看这个议题，因为。像你讲的，如果这是县市政府的权责，那就看这个县市首长他是不是要来去重视这个问题。没错，甚至就像柯P，他根本就不管，他就是照做，这种就很就有点毒。就是他还讲说，他要为50年的台北市要做50年的规划，我都觉得他只是嘴巴欠。了解，对，好，那我们看第三题，就是说。这个就是同样是处于断层的问题，因为台湾是地震带对啊，所以我会希望说能够有什么方式可以让政府它渐渐的从对国土重新规划，然后以前那个李什么李宏源是那个
前的内政部长，嗯，他就有做国土规划，然后呢，那个我觉得如果是测，因为有些啊断层带或地震带，因为当初大家不知道，已经住在上面了，好，那如果是那样的话，后来查出来那是断层带的话，我们希望说政府能够把它这些人搬迁到安全的地方，就一个类似防灾型的一个路格嘛。然后然后这个原来住的地方就把它开发成是农地或者是建那个什么停车场公园，这样就是人口不要放太多在断层带上。这个很合理啊。那然后将来如果真的发生事情的时候，就不会有人员的伤亡。对，我觉得现在很多就是说你要给他足够的一个诱因，因为有些人不想搬，他也有一些情感的因素，但也有一些经济的因素，对，那所以当时就是我记得是有一个防灾型都跟他有一个容积奖励制度，所以就是你如果肯搬走的话，你可以换到比较大或比较好的区位或者是这个房子，所以我觉得当然资讯透明在国土规划的时候很重要，那内政部就像你刚刚讲的也有像土壤异化的那个潜势查询系统嘛，这些都有在线上，但我觉得还是要有一个就是防灾型都跟的那个诱因机制，对，这个我觉得很重要，对，这个是，那这个应该是内政部在管，对，这个是内政部在管，你如果去看就是防灾型都更的话，像新北市就有一个防灾型都更的，就都更处他们专门就是防灾型都更行动方案，里面就有他的做法啊，这个等等。那台北市的话，因为台北市自己有一个台北市推动防灾型都更的一个先期规划了，但那个我之前还没有看到过，所以也许可以看一下。现在才推出吗？他推出一阵子了，大概2016年开始规划。对。2016。对，你就找就防灾型都更，大概就可以找得到。新北市是行动方案。对。啊，台北市是先期。台北市先期规划应该已经规划到一个程度了，然后现在怎么样执行，可能要看都发局。我看一下都发局的网站有没有讲到哦，等我一下。好。OK， 他都发局。他没有用防灾型都更这个词，他就是讲说他就是整个台北市都是的都更都是防灾型的精神了、啊，他是这样主张。对，那但是我觉得详情可能还是要问都发局了。有把这个 branding 打出来的是，我看到新北市是有，对他有一个行动方案，但是台北市我暂时还没找到。看来好。侯友宜还不错啊，OK， 那我们接下来这个部分，我们就这个部分，就是您会去反映给，我想我会跟内政部的同仁讨论，因为防灾型都更就是内政部的一个既有的计划，那只是说它是给予地方政府一些就是法规。那这些法规像新北它是它比如说延长容积奖励什么，他们也要在地方自治，就他们的就是市府也要通过嘛。那所以这个部分是就是他们很积极的在做。那但是内政部如果给政策工具，然后市政府要用什么方式去鼓励，这个还是属于地方权限，所以就很难内政部去好像强迫所有人都必须要比照哪一个都市来做。对，那所以这个就，我不是很确定到底他能够让台北市做什么，那我也会回去了解一下。这个曾经有去参考过日本，对，他们因为他的情形跟我们很像，对啊，地震地区，是啊，人口稠密，对啊，地下人稠，嗯，所以他们在都更也是跟我们一样，如果像我们台湾的那个，就把那个容积率又变少。对，他们有一个防灾准备促进法嘛。对，然后他们比如说我们现在的4层楼公寓，它实际上它的建蔽率是100%，容积率是400%，可是如果比对那个
啊土地使用分区使用的那个，它其实是把它降低了它的容积率，变成200多、300多，然后建蔽率也减少，那变成说你原来住在这里的人，他换不回他原来的空间，我听懂，所以他当然就不愿意，当然 就是他的，确实，他造成他不可能独耕。那现在就是说，像人家日本，他就是要独耕，他就本来他是2层楼、3层楼，对，他就让他独耕成他的容积率是900% 或者是800%，这样他那个鼓励才带动得起来，才真正促成得了。所以这一点可能要请内政部注意到，他那个分区使用哈，你可以建蔽率稍微放慢一点，然后动与动之间有距离，不会太压迫。但是你容积率如果不提高的话，没有用。确实啊，确实啊，绝对是这样。OK， 好，那第四点就是说，怎么样去终止网络上盗取个人资料？因为像我们常常在上一个网站，他就第一说他要收集我的资料，就按不要就好。他没有让你按不要的、是吗？对，所以我就只好离开那个网页。然后呢，像 UDN 也是一开始他就叫我说同意他说找到我在哪里，所以你可以按封锁。对 啊，我也就都不要啊。对啊。那所以我意思是说，我们可不可以要求，自立法说，厂商不能够用这种方式得到我们的资料？因为虽然他有 pop up 出来说要我同意，可是很多是没让我点不同意的地方。华航就是这样。我也听懂。对啊，所以呢，我希望说能够用立法的方式，让那个什么。等于是保障我们的隐私权的、那你要你就他就变成说我不同意，我就只好离开这个网页，那我就不能看他的资料。那这也没话讲，因为商业嘛，他如果他希望跟我交换我的资料的话，那就没话讲了、但是呢，很多时候像华航。根本不是在交换，我是他的客户、然后我只要去改班机或是查班机、他不管你什么，你只要进华航首页，他就开始 pop up 这个 cookie， 而且是没有让你说 no 的按钮、所以我们希望说能够用立法来去约束这些厂商、不可以这样子强迫中奖。这我有听懂，不过他留的这些 cookie， 就是说你知道你在浏览器里面有一个模式叫做无痕模式啊。对。对，你如果是开这个无痕模式的话，他不管给你什么 cookie， 你只要一关掉就不会存在你的电脑上，等于就把他给你 cookie 这件事情取消掉了。对。可是问题他可能在我们在浏览的过程当中，他已经把我们的资料收集过去了。不，除非你介入的资料，不然他不会啊。他所谓用 cookie 的意思是说，你这一次跟他这个网站你看了哪些页面，做了哪些操作，你下次再回到这个网站的时候，就算就是已经过了很久的时间，他还是会记得你是同一个人。对，那无痕模式的意思就是说，我这次对做完之后不留下痕迹，所以你关了你的浏览器之后再打开，再开一个新的无痕模式，然后再连到华航的时候，这个新的无痕模式跟旧的，它没有办法辨识这两个是同一个人。好，那我来去研究一下怎么样用无痕模式就可以了。OK， 好，那现在就是说，网络还是会有霸凌。那从之前曾经加拿大有一个女孩子就是被网络霸凌到自杀，不过当面也会霸凌哈，当面也会霸凌啊。对呀、就是没有说一定要网络才会霸凌。对呀、对呀。那可是像我一个同学的女儿的朋友，就是本来是网红啊，结果后来网络霸凌，结果她也是自杀。对。所以呢，我就想说有什么方式可以终结这样的情形、就是说比如说像现在 Google 包括 Facebook， 它都可以去收集人家的资料，包括你在 Facebook 上做的什么语言、都可以。那是不是可以运用同样的技术去 d
detect 到只要这种语言是有霸凌的意味，就马上就是比如说马上警告这个发这个语言的人的这个文字的人，还有就是同时去保护被有啊有一个叫做 IWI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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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网路内容保护机构，就专门做这件事。网路什么？网路内容防护机构。内容防护机构。对，所以就包含霸凌啊，或者是有些人他可能是私密的照片外流，那也是另外一个很常见的情况，等等，大概都可以在 IWIN 这边可以有一些就是不管是申诉或者是一些辅导，大概都没有。可是这个具有什么效果？它是儿少保护法，儿少保护法明定要成立的这样一个机关。它这个比较特殊是说，它不是集团机构，所以说它是依法设立的，可是它不是严格来讲不是政府的一个部门，它是一个等于类似政府委外。那这个委外的单位它是比较能量，因为不是公务员啊，是它可以按照案件的多寡去找足够的多的，比如说心理师啊、法律人员啊等等这些专长的人来把网络内容防护做好。但因为给他的授权是儿少法，所以我也要先讲，就是说如果所有当事人都是成人，他们就只能提建议，是不能真的去把它下架，因为理论上成人各自要为各自的言论负责任啊。那如果只是还像就是导护老师那样子去纠正的话，那其实很多成人的好比像艺术创作什么大概也没有办法做了。对对，但是儿少的部分是可以的。对，那可是如果是成人的话，因为像那个网红他已经是20岁的，对啊，他就没有办法了啊，所以可是他还是会有心理上的阴影，所以造成他自杀。那可是这个能够对那个发那些霸凌言论的人做任何那个吗？我觉得这是可以诉诸法律吗？当然就是说，当然理论上每一个网络上的行为，它如果有对应到现实世界的行为，就好像如果你在这个一个电影院里面大声叫说失火了，然后造成大家互相这个争先恐后，然后造成就是有人死亡，那这个情况下就跟你在网络上面去就一个危害公共利益的这个谣言其实是非常类似的一个状况。所以我们目前的法制上没有特别说因为它是网络或者因为它在实体哪个大声公共引起就有不同的就有不同的罪，不会太用网络去传播，他的罪名就不一样。所以在面对面的时候是妨害名誉的，他在网络上还是妨害名誉。在面对面的时候，如果是让人觉得说你是就是散播这种对侮辱的，在这边也是侮辱。那如果在面对面的时候，实际上刚刚就是说有一些公共危害的好比像说炒作特定的像什么卫生纸啊之类的价格啊，哄抬价格等等，在网络上跟现实都是一样的。可是我觉得常常你如果东西事情弄到等到法律的时候，常常是很晚的，都已经来不及。完全同意啊。那我的意思是说，有什么方式可以预防？可能就是鼓励，就是有心理压力的人都要打1925啊，24小时免付费。现在大家都知道有疫情通告要打1922，1922旁边就1925。好，OK， 好，那先。如何去预防酒驾造成很多人被撞死的一个家庭？现在有酒精锁，酒精锁，对，这是一个比较新的一个技术。它的概念就是说，你在汽车引擎发动以前，你要先呼气，然后你呼气里面没有酒精含量，车子才会发动。那车子如果觉得你有这个喝酒，或者甚至有喝酒的可能性，那这样子的话，其实你的车子就发不动，而且他可能还会去就是警告你说你在这种情况下是不可以就是开车。对，那所以基本上就是只要曾经因为酒驾，不是撞到人啊，只是曾经因为酒驾，他曾经有吊销驾照嘛，就等于一个警告嘛。那目前就是说，他未来开所有的这些都必须要用酒精锁来驾车。他如果去开没有酒精锁的车的话，那他就要罚钱之外，还要一致保管他的汽机车，因为那个等于准备犯罪工具啊。那如果他是让别人帮他吹酒精锁，那帮他吹的那个人也要罚钱。
对，所以现在是已经有这样一个新的技术。Okay. 你知道在好像是土耳其还是哪一个国家，对，他们就用鞭刑，只要抓到你的罪就去鞭刑。但因为他如果已经喝醉了，他脑里根本不会想到鞭刑，就他已经进入一个没有，我意思是他自己的世界。你如果有几个被鞭刑的，然后呢就会下旨遏止他们去做这件事，因为目前台湾那些酒驾的，他可能。他经济能力不错，他对这些罚款也不在乎，所以他还继续做。然后呢，因为他撞的又不是他自己家人，他也不是那么痛。这我理解啊，我理解。所以呢，我就想说，如果让他们知道这个鞭刑的痛，那可能这个效果比罚钱还有效。对，那个个人当然是也许有一些效果了，但是对于你刚刚的意思比较像是有点杀鸡儆猴嘛，就让其他人也不敢。对啊，我觉得这个效果没有很强，就普通而已。对，那我觉得酒精所之所以有好处，是因为它会教导这些人说，如果车子发不动，那是因为你很可能会去撞到人，那所以他一下子就等于把他的犯罪工具去没收掉。那犯罪工具没收，我觉得对这些人来讲，他如果开一辆好的车，那这个车子被就直接没收掉，而且他就不能再去开别的车了，他也不能租车，因为他租的那辆车没有酒精锁，那所以他等于是说，除了每次证明给旁边的就是坐的人看说，你看我现在没喝酒，不然他已经丧失当驾驶的资格。那我觉得这个他是很痛，而且他对他的那个社会地位也会有影响，因为等于所有人都知道他是前科犯嘛。对，那我觉得这个是有一点用。那有没有可能说立法说每部新车出厂或者是现在都要装酒精锁？可以来考虑。因为呢，变成这个，就像你讲的，台湾人也是上有对策，上有政策，下有对策。他可能就像你讲的，找别人帮他吹，对，然后没抓到就没事，对，然后也有可能就是他开别部车，所以这种，所以如果全面都每一部车都装了，那对，我觉得现在都是成本问题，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好比像说酒驾拒绝检测，然后被吊销驾照，这个时候他也必须自费去装酒精锁。所以现在其实已经是蛮多情况，就是只要你感觉上在抗拒就是检测，那还是就把你必须锁起来。所以等到更多人使用的时候，它的市场会变大，市场变大之后成本就会降低，成本降低就有可能变成标准配备，这个我们可以一起努力。对 ，OK， 标准配备。还有就是说，现在其实有很多以前哈、那些就是精神失常的人啊，都会被送进那个疗养院啊，然后呢就是集中管理。对啊。好，那可是现在变成说没有这样的机制了，可能是医院不够或什么，或者是人权的因素呢，不会去强制一定要的。可是需要治疗，甚至他需要暂时他有攻击性，然后需要暂时隔离的，可是这个目前都好像没有一套方式去追踪或者是去执行。那造成说有的人就这样子像小灯泡跟那个铁路警察一样，很无辜的。对啊，那这个有什么方式可以用 IT 的方式来去 detect 到，然后就像这一次居家隔离就是用这种把电话追踪或什么的。对，那这个是不是也可以？所以我觉得这跟居家隔离有一个状况不太一样，是居家隔离，你如果没有症状，你过14天之后，你大概就一定不是感染者，所以你就14天之后等于你就可以解除，对，你就解除了。对，那思觉失调也好，或者其他的状况也好，它有时候是可能是比较像有种慢性疾病的那种感觉，就是说如果你就是可能有按时服药，或者是说有良好的生活习惯，那其实就跟一般人没有什么两样。那但是如果就是开始没有病耻感啊等等的话，他就是不需要等14天，可能一两天状况就会变得很不好。所以这个就会变成是说，我觉得还是他的支持系统，就是不管是社工那边，或者是医疗那边，或他的社区里面的人，还是要了解到说，他就是有一个情况，那他也不是有时候不是故意的，但你要
及早去提醒他。那所以这里面好比像说像就是远距的心理咨商，这个就很有用。那远距的其实最简单的就是刚刚讲的，就是可以打电话，对不对？那如果大家就是每次觉得说哎这个心情不太舒服的时候，就打1925，那其实1925那边就可以去判断，就是他现在这个人有一些早期的这个状况，但就是要养成这样的习惯。可是他们本人都不会认为自己有病，所以他就不会去打1925。那他如果是有重大的伤病卡，或者是说之前有过这个诊疗记录的话，一般都会有就是关心他的社工师了，会去其实就这个其实也跟防疫有一点像，就是说如果你知道说就是会被隔离，而且不一定14天出得来，这个可能会有很大经济上的负担，可能会被肉搜啊，就算出来了还是会被污名化啊等等，那大概也很少人会，就算有症状很少人会去就医。那台湾为什么大家都会去就医，就是因为指挥中心都不会公布这些人的名字嘛，那所以你也没有什么肉搜的可能性，那因为健保又负担掉全部的医疗费用，所以也不可能经济上有什么损失，而且每天还有1000块可以领，那所以大家就是不管是不是真的就是肺炎，那反正只要有点症状都戴个口罩就乖乖的去就医。那所以我觉得但是自觉失调也是类似的情况，就是说他要知道说哎，他不会被标签，不会被污名化，那整个社区是支持他的，这个时候他才会很坦然的就说那我有一个慢性的症状，那需要大家一起来关怀。那但如果大家都觉得说哎，那就是你就是看起来言行比较奇怪等等，然后就要驱逐出这个社区的话，那他反而就不会让大家知道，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两难啊。 对啊，所以你觉得这个方式这个情形要怎么样去改善？对，我觉得就是说如果他在轻症的时候，就是还没有变成什么随机杀人什么之类的时候，他就觉得说是社会跟他是共荣的，就是他的状况社会可以知道，他也可以做一些社会的参与，好比像说就是我们最近有跟故宫合作，就在这个空总旁边有办那个叫做有精神展哦。有精神展就是去找就是慈方关怀中心的一些精神的康复者，他们的会员，然后去跟故宫的艺术家一起做文物的创作，让他们去找故宫历史上的一些画家，本身也有过一些精神症状，所以让他们了解到说，你看这个画家很有名，而且故宫收藏他，可是他也有这些症状啊，跟这些会员是有一些相似之处等等。对，那所以这个也是让一般的朋友经过的时候可以发现说，哎，就是视觉失调者他康复之后的人生是怎么样，那我们就可以更加支援他们等等。所以就是我想多一点像有精神展这样子的一种展览，让大家能够互相踏进彼此的生活了。我觉得这样子他们在轻症的时候就像他们说是会员嘛，是彼此互相关怀，那这样子的话大概就不太容易发展到重症，到重症大概都是有些反社会的倾向，那前面有一个前提就是他觉得社会不了解他嘛。对， OK， 好，谢谢。然后我们后面还有，对， OK， 后面来，就是说其实现在我们是一直在鼓励年轻人生育嘛，可是那个效果不是很有效，然后花了很多钱。啊，我们是不是让香港人都搬过来比较快？对，那所以实际上我们其实我觉得应该去思考说台湾已经是人地狭人稠，那我们还需要再去增加人口，那真正适合台湾的人口是多少？对，因为呢瑞士跟我们一样，他是在我们是海岛国家，可是他们是山岛国家，就是他在很多很多国家中间他都是山，然后他其实他们的人口才8-900万。他们好像有算过耶，好像是我记得就是不到2000万，大概1000多万。你说他们吗？就是不是他们，是那个国发会这边有算过。对，那我根本就不需要再去努力，就是大概2000万啊，是一个很容易记的一个数字。对，我知道说到2026年的时候，对，说我们的那个人口会到1800万，是就是会下降到1800万。是吗？我这边看到是说好像2050几年才会超越2000万。是哦，对，但没有关系啊，记错。对对对， OK， 好。那我的问题就是在说，我们与其花大钱花很大的力气去鼓励人家生育，但是效果又不好，对，但是我们应该退过来去思考说，我们台湾实际上最适合的人口是多少？当那个人口数是让台湾住的人，大家都住得舒服，对啊对啊对啊，然后呢，
物产也刚刚好自主，对啊对啊对啊，然后呢大家在工作上不会说找不到工作，失业率会最低，对对对，就是最适合的，是是是，啊，所以我是想知道说是不是在科技上，IT 上可以啊帮我们找出这一个最适人口，然后呢跟政府建议说不要花大钱，倒是说你怎么样让这些人口的那个数值都提高，对，你要像新加坡他们就是他引进外劳，然后他让他们的国民是做比较高阶的，啊，所以他把那种比较低阶的工作给外劳做，对，啊，所以我们应该是提高我们人民的数值，好，然后就是说去让就像新加坡这样子，对，像澳洲他们、美国他们，他们因为英语系，他就很多人 来他们那里去念书，念书的结果就是他把这些好的 人，你来念书，我要赚你的教育费用，然后你念完书，我把你留下来，我等于收割了人家前二十年的这个另外一个国家二十年的那个栽培，对了，哎，就接受现成的，就是人才循环了，对呀，啊，那我们台湾也可以试着去规划这种方式，有，现在有，对啊，就是，哎，好，那答案是我们怎么样去找出台湾最适合的人？这要看就是你对生活环境的要求嘛。对，如果有人他比方说像我们现在这种高度都市化的情况，那也许都会落在就是可能接近2000万人，但如果是就像你说的有一些比较地方比较就是你不要那么都市化的话，那也有一说是落在大概1000万人，但是1000万到2000万中间我觉得这个争议没有那么大，因为一方面本来我们人口数就会一直下降，这个是你只是什么时候到2000万，再过多久到1000万而已啊，这个是就是看起来是不会逆转的一个趋势了，那所以我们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是说这个下降不要快到说好像就是抚养长辈变得一个很困难的一件事情，那但是除此之外我也同意说如果想要生小孩的人其实人口密度不高的时候他生小孩他就是比较有地方可以养小孩，对，他比较不会有那么大的压力，对，他婚姻压力比较小，所以我也不觉得说人口不能下降，我觉得人口就是下降，但是一个可预期的一个速度啦，对，那这样的话等于不要在一代之内就已经掉到不到1000万人，那样谁都受不了，对，那等于就是完全不生，而且大家都外流嘛，对，那而是说，哎，大家可能花2-3代的时间，慢慢把它到，不管你用1000万算还是1000多万算的这个最适人口数，我觉得这样是比较好。好，对，那其实像这一次疫情之后，很多人都已经 work from home， 对 啊所以可能我们的这个住宅政策也是需要去规划，就是可以不必那么样的都市化，对对对，然后呢大家都回到乡下去 work from home， 我完全同意，那就大家都住得很舒服，完全同意，对，这叫地方创生，对对啊，然后像现在可能有很多尤其都市化的地方，还很多地方有可能就是说很多空屋，就有人买好几栋，然后呢他只能住一栋，剩下的都是有的租出去，有的没有租出去，那像听说大陆更严重，常常有很多那些空屋，是啊，是，那我是说我们台湾应该是这个人口政策跟住宅政策应该要搭配在一起，不要人口一直往下降，然后房子一直盖，那最后是一种浪费。对，我觉得重点还是在乡村里面，刚刚讲到的就是照顾长辈的，就是健康的服务，照顾下一辈的教育的服务，这两个服务如果在偏向是很健全的，那这样的话人口自然就会分散，而且空屋的问题也可以自然解决。那如果他只有就是在中年就青年的时候能够回到他的乡村，但他发现说，哎，长辈得不太到照顾，或者是他的在新生的一辈没有办法获得好的教育的话，那他还是会回到都市去。对，所以我觉得现在就是特别在健康跟教育上面，我们是要用很多的新的科技去确保说，在任何地方你至少健康跟教育的权利是一致的。那我觉得这个是最重要。那这个只要做到，其实我觉得空屋跟人口结构问题会自然解决掉，因为大家都希望在一个比较就是密度没有那么高的地方，比较生活有品质啊。对对。那问题是现在
台湾有很多山区的小学，对，他的学生可能个位数，对啊，可是他学校还在，对啊，但是呢，为什么会这样？就是因为他的父母都，他变成隔代教养，啊啊，他父母还是在都市上班，所以我们应该要解决的是怎么让这些在都市上班的人，他能够回到他的家乡去上班，然后还是继续创造，对对，还是有收入，他的价值，对，对，啊，如果他有收入，他可能很愿意回去住，他不想在都市住，是，所以我们应该是要想办法让这些工作能够让他们带回去。对对，我们最近几年调试了很多，就是远距劳动的法规，对，那而且就像你说疫情很有帮助，因为大家都开始有一种居安思危的感觉，对，啊，对，那然后我们也有推动所谓的宽频人权，就是在任何地方即使是山区，那他用网络的价钱不应该比平地贵，也不应该网络做得比平地慢，那这些我们都有做，那然后接下来的一个重点就是在 5G 来临的时候，确保用在教育上跟用在健康上，他越偏向应该要用越先进的技术，这样子的话有些都市人他就是想尝鲜嘛，我想要是无人车啊，想要是无人机啊，想要怎么样，欸，那他要必须要去偏向才能够试得到，那这个时候又会再吸引一群人过去，这样，哦，好，对，不好意思，因为我们一个小时了，哦，所以我可能得走了，哦，对对对，抱歉，因为我七点还有事情，那下面的部分，对，可能就下一次再约个时间这样子，哦，好，好吧，好，再另外约，嗯，对对对，这个部分对，可能就来不及，对，我就先看一下资料，好，谢谢，好好好，谢谢你，谢谢，谢谢哦，